到达挪威特罗姆瑟。这是我今年头一回把车链子给蹬折。大家好，我是胡，我愿骑行穿越北极圈，3天登到挪威特罗姆瑟。挪威的国土面积是385000平方公里，它的总人口是546万人。现在是北极圈的极夜，10点半日出，12点半日落。除了这2小时以外，剩下全是黑夜。我正在骑车穿越挪威的森林。哎呀天！这是我今年头一回把车链子给蹬折了，上坡一踩崩折了。不过还好，我能修，我这工具带的特别全。这儿好，只需要这个东西2个就可以把链条修好。知道这是在哪儿整的吗？上次修链条是哪个国家吗？印度。2019年年底我车链子折过一次。加劲儿啊，加劲儿把它顶出来。哎，看，把这多余的这都顶出来了。哎，它这2个是扣不到一块儿去的。那我们只需要一个中间的一个火连结，把这2边连接在一块儿就 OK 了。来，修好了，我站起来蹬。哎呀，这雪可不大呀！还得亏我眼睛小，我眯正好眯着，这眼睛大点更完了。我头回骑行遇到这么大雪，这人生第1回。现在下午4点30，现在是挪威的极夜，下着雪，我们继续前进，还有最后30公里到今晚的目的地。当你身体不行的时候，意志会带你杀出重围。干！这会儿还有30公里。camping I'm OK。晚上就在这个露营地住一宿了，明天继续特罗姆瑟。这一宿雪下，哎呦哇，这感觉啊，太 nice 了吧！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貂吗？白貂，好漂亮啊！继续出发。我去，这太漂亮！挪威海，挪威有23万个岛屿，这就是万岛之国，挪威。风雪压我2-3年。准备要坐一段船才能去特罗姆瑟，等了1个小时，哎，船终于来了。这条路没有桥，只能坐船。哎呀，这太漂亮了！最后4公里，还有最后2公里，过了这个大桥就到了。我去，搁这北极圈还有中餐，中华料理儿。我天，我好想吃。到达挪威特罗姆瑟。Everything that drowns me makes me wanna fly.